兄弟们啊，七八年大庆啊，还是没有等到啊，又上了一尾小鲤鱼，是天气不给力还是咋的？不知道了，青鱼没有。兄弟们啊，姚家山水库，哎呀，一宿了，今早上终于给了一口小鲤鱼啊，不算太大，但这颜色挺好。二龙湖啊，一早上风大浪大，上了第一尾草鱼啊。不算太大，连个五七六斤的。兄弟们啊，这两口了啊，就来条草鱼，才刚刚是一尾鲤鱼，看给不给力。今早上挺好。